带个两头带尖的，啊，多这个。我去，那他直接这样。来一个尖一个，哎，不要动哦，这特别厚，我去，几厘米？3厘米。嗯。嘿嘿嘿。哎呦啊，拉坏，都长溜，都里头。好，往那下。我去。哎，说这个。往外长了。这土里都进去了，这还往外长了。我看你我手里，我再啥？哪呢？净这脏东西吧，那这都。对。就是泡我的。那得很泡。我剪子夹坏了，我去。剪子给我。做了。完了，把它溜坏了。不，那个剪子那有没有？有没？嘿，我去！别动！剪子都干断了，别动！慢慢适量的嚼这玩意儿，一点一点嚼吧。哎，别太多了。嚼太多了不行，嚼太这个也得断。对。泡我的，泡我的。没泡透，得泡脚底盖子。泡不透。嗯。泡不透。哦，这哦。哎呀啊！我感觉这剪子危险。一点点嚼，哎。一点嚼吧。哎，一点点嚼。嚼多了呀，这个剪子也不能。哎呦，好家伙！来，再一个的。哎呀，把这个给憋出来。谁呀？这他要领他这了，哎呀！哎呀！我这个我看你我。回去了吧？下去了。来，弄。这扶到路面，来红光。跟你刚刚说的我应该是。还泡过了不？不用泡。一点一点剪就行，不剪多就可以了。我就该拆呢。哎，那水用，大爷不等一会儿。他得用，待会儿。他得用呢，你用它吧。我用那个就也行。这，你手掌正直了。好吧。别讲。他这个卷有你说。行。好。这一样，一样都是卷子。行，在那。放里面泡的啊。不要动啊，大爷，这就好修了。上面一层修了就好修了。你这不长吗？那这个就那个。快放那吧。慢点。放进去，放那里面。慢慢。那一个上来啊！这不错啊。费劲。真费劲，啥修？去年。自己啊。我想说原来挺牛的，这样的这样的钱，还当还不多，还能这样的。咋个这么厚？厚啊，下面又不空。空的呀。你剪了没？啊？剪了没大爷？对。这在里面。
哥，哪个球？兄弟，好了，咱哪个球？我给你闯哪的？好了。啊？好，闯一下吧。好。嘿，写多了看来也不看。这好的，这也是好啊。不光有会，也是这样，哎，是吧？这个打个哦，你这个得泡着啊。泡啊，看着得泡。对，你想拿你自己煎不了，不知道。摇一味的。那这个他们没啥胶，这么厚啊，那可以给你修一会儿。我搅了，搅。这个我给你搅了啊，一会儿把那大的给你搅了。你们这个水泡的行吗？我让那给它好了。那喝酒了？这个是鸡鸭。你倒点热水行吗？凉了吧？倒点热凉。凉了。凉了就回去了啊，那个水泡一下啊。好。完了，你闯去吧，闯去。我尝了。好。修好就长得慢了，修好得管个2年。哎，等等，你拿过来。这个地方修过就好了，修点就好了。对。没有事啊。没有事，大爷不用动啊。这也是坏指甲，不好的。好的，好了。这个修的就完美了。是不是？这里面头骰子。哎，哪个？